它的某个器官有4个头，在繁殖期间，4兄弟轮番上阵。更加离谱的是，它会下蛋，而幼崽却是喝奶水长大。它结合了刺猬、食蚁兽、袋鼠和鸟类4种动物的特征于一身，即使鸭嘴兽来了，也得叫它一声大哥。这就是神奇的针眼。那么它到底有多怪异呢？首先，雄性的生殖器官有4个头，交配时使用其中的2个，另外2个则隐藏起来。4兄弟会轮番上阵杀敌，以确保交配的成功率。这在所有动物中绝对是遥遥领先的存在。22天后，雌性会产下1枚硬币大小的卵，然后放入临时的育儿袋中。10天后，针眼宝宝便会破壳而出。由于雌兽没有乳头，幼崽只能舔食妈妈腹部的乳孔流出来的乳汁。50天后，针眼宝宝背上的刺变硬，开始扎肚皮了，就会被妈妈从育儿袋中揪出来，丢在洞中。然后雌兽隔3差5给它喂1次奶，时间长达7个月。针眼的食物主要是蚂蚁和虫子，一条30厘米长的舌头，每分钟能伸缩120次。然而它们却没有牙齿，只能用舌头来压碎食物。离谱的是，针眼的胃类似于鸟类的沙囊，要不停吞食小石子来帮助消化食物。这还没完，它们的粪便会通过尿道肛门和产道共用的一个地方排出来。针眼的适应能力极强，不光能像刺猬一样进行防御，还能随时调节自己的体温。当面临危险时，它会进入一种类似麻木的冬眠状态，并将体温从32摄氏度降至5摄氏度。如果让达尔文知道世界上除了鸭嘴兽还有针眼这样的奇葩，不知道他会不会从棺材板里跳出来。